人只是蹲下身子，结果却发现追捕的目标就在眼前，可他却没有声张，而是起身丢下纸条，随后便招呼自己的手下收队。而他这么做只是为了验证自己心中的猜想。失忆后的他只记得自己是76号的行动处处长，可脑子里零碎的记忆却告诉他自己很可能是军统安插的卧底，为此特地参与了捣毁军统货仓的行动，就是希望能有机会接触军统。而就在他传纸条的第2天，情报处就截获了军统的重要情报。情报显示，军统已经找到烟酒留下的炸药，并决定在一处酒吧进行秘密会面。原本应该高兴的众人神情却一脸的凝重，在场的都是人精，如此重要的情报却被轻易截获，大概率是军统设下的陷阱。站长原本打算派些探子去查探虚实，不料陈更生却想要使坏。这是一次试探梁处长的绝好机会，如果梁处长真的没有问题，凭他的身手，凭他的智慧，自然可以马到成功，届时他的嫌疑不也洗清了吗？再这样下去，我都怀疑陈更生也是卧底，因为他的故意针对，让原本还苦恼无法参加行动的梁硕瞬间成了执行任务的不二人选，而他几乎可以肯定，这就是军统想要借机与自己接触。可在执行任务前，他却做出了一个让人意想不到的事。我想向平田长官借一个人跟随我行动。不知道梁处长看上了谁？他。天田希子还以为梁硕这是想表忠心，主动让日本人监视自己的一举一动，却不知梁硕是打算一石二鸟，在验证自己身份的同时完成自己的复仇。之前他在玉龙雪山身受重伤，是被伪装成猎户的2名抗联战士所救，结果自己刚离开不久，2人就被日本人活活的烧死，而带队下令的正是眼前这个茂木。很快2人便一同前往了酒吧，刚一坐下，梁硕就发现服务员递给他的菜单上赫然出现了他昨晚传递的图案，而此时服务员的眼神，梁硕立马心领神会，当即装作若无其事点了2杯酒。此时的茂木根本不知道自己的小命已经被人画上了句号。服务员走后，梁硕便起身要去上个厕所，没想到茂木还想跟着。我接受你也要看吗？王博一脸的羞涩，重新回到了座位。而此时的梁硕已经卡着视野，偷偷拿走了一根蜡烛，紧接着打开酒店的配电箱，将其中的2个电线紧紧缠绕在一起，随后将蜡烛点燃。做完这一切后，他重新回到座位，耐心等待。没过多久，配电箱便滋滋滋冒出火花，酒吧瞬间停电。王木刚拿出手枪戒备，梁硕就直接将酒泼了上去，对面还没来得及反应，直接就被梁硕击晕。可就在梁硕想击杀对方时，却被军统的人给拦下。我有我的办法，相信天蝎跟我们走，想往走就带上日本人。众人迅速从后面撤离，而刚刚茂木的枪声早就惊动了日本人，可平田却决定放长线钓大鱼。而此时的梁硕已经被带到了一个布场，在这里他不仅如愿见到了天蝎，还见到了谢念慈，而梁硕正是天蝎最得意的学生，代号影子的军统特工。他也从老师口中得知了玉龙雪山的任务细节，原来他之所以执行押送烟酒的任务，是为了与烟酒接头，取得藏匿炸药的钥匙，同时取得日本人的信任，在和平大会上对日本人进行毁灭性打击。可梁硕不知道的是，在老师的计划中，任务中包括烟酒在内全都必须死。深知烟酒是梁硕的至亲，于是天蝎特地启动了另一枚棋子，也就是马约安的手下宫彪。在老师眼里，任务大过一切，可在梁硕看来，这样的计划简直就是草菅人命。明明可以不用死人就能拿到钥匙，他却偏偏采取了最残忍的方式，这让2人尝试了严重的分歧。我为什么要给你这样的人卖命？这话相当于叛变，老师当即就要杀了他。可梁硕知道，眼下这个拿人命不当回事的老师根本就不会杀了自己，因为眼下炸药在哪，只有他一个人知道。就在局面陷入僵局之时，平田希子已经派人将这里包围。可当他们冲进来时，却只发现了梁硕和茂木被倒吊在水缸里。不出意外，茂木凉透了，而梁硕经过抢救，这才得以捡回一条命。虽然他与军统不欢而散，可却因为身处险境，也重新获得了日本人的信任。只是他不知道的是，军统代号书生的顶级特务已经被日本人策反，而他的作用只有一个。有一个人更让我担心，这个特工隐藏在暗处，他的代号叫影子。